我前天多感动啊！我女儿跟她妈妈从成品回来，然后提了一袋，那里面是鞋子。爸爸，这是我买给你的，虽然我花妈妈的钱。我说，那你我花妈妈对，那你给我这干嘛？这是谢礼。我说谢礼谢什么？谢谢你当我爸爸。问一下玉明哥，你女儿有魔性的时候？还好吧。我女儿的魔性就是每天要起床的时候，一整天都好好的。早上要叫她起床的时候，判若两人。妍起床了，我不要起床，要上学了，我不要上学。这时候就要找驱魔师。来，下去。我是蛮想去厨房拿盐巴。你是谁？二零退散。大抓狂的贵哦，哎，平常都很天使样。你女儿会不会起床气？没有，我女儿起床以后是站在妈妈的床边，妈妈该起床了，拜个不啦。我反而颠倒。越撒盐呢，要祝福过。在第几页？我看一下。真的有正准。好，我女儿还有一件事不能接受 ending。啊，他从小就有这个问题哦。3岁的时候，我在剑湖山世界组织跨年。好了，那最后不是会那个烟火照见？哇，他们看得很起劲，他胖胖胖胖胖胖，然后烟火放完了，突然一声凄厉的哭泣声划破夜空。没了，为什么没了？去迪士尼，然后人家那个狮子王舞台剧嘛，对，到最后总是哒哒哒哒哒哒哒，棒，拜拜，哇，没了，为什么没了？不能接受 ending， 哇，那个时候特别哦，没有，爸妈很尴尬，对啊，那请你们准备举板了，好，来来来，请问哪一刻觉得你自己的小孩像天使？来，请举板，萨基努刚出生。抓你的手，对对对对，因为我老婆是剖腹产，然后剖腹产，然后她会先到恢复室，然后小朋友会推出来，那护士会说，爸爸有没有来，来过来过来签收一下，我说签收签收是什么东西？对，然后到过去的时候，因为都是看超音波，然后等到真正看到实体的时候，等了4个月，等了4个月，哇，那个心情是，你是谁？这妆出来都长得不像，对，就。太白了，不是我亲生的，真的很白，真的很白，真的很白。然后他当下就，你还没晒太阳啊？然后那个护士长说：“你先不要那么紧张，我们先签收一下。你看他的脚趾啊，手指都在。然后点到手的时候，哎，我那个孩子就突然他就这样，我这样，他就过来抓着我的手。哇，当下你知道那个心电感是，对，我这辈子我真的会很用心。对对，就是。”爸爸可能不能给你全世界，可是我可以给你我的全世界。好感人！哇，那时候天使来的，哇，感动。我很自拍，大少我们就是拍点嘛，拍点难得出好笋这样。我们每次多累的时候，他就会看着我，然后这样，爸爸你好帅哦。他是真心的讲我很帅。他不是看着你，然后阿弥陀佛。没有啦，他只说把没头发都是爸爸吗？他就会摸着你的头说：“爸爸好帅。”然后他就说：“爸爸，我们来自拍好不好？”我说：“哦，好、啊。”然后他就比各种各样姿势，比如说这样、这样，然后这样、这样，然后就看，而且永远他的脸都离不开你的脸。然后你看，再看那些照片，几年后再看这个照片的时候，就会觉得说，他是更好的你，很像你，但是更好、更可爱、更完美的当年你想要成为的那个最好的那一个。我跟你讲，我女儿念小学的时候，已经快要念，就是快要念国中的时候，然后他就跟我讲，他说。妈妈，我觉得你真的是一个全世界最有自信的妈妈。好，因为我小时候真的以为你很漂亮。我的自信就他们给的，不然谁给的？后的两个女儿很妙，因为很妙。那个幼稚的心灵里面，觉得只要是没头发都是爸爸。看到唐志忠也认爸爸，全德满也认爸爸。对对，那天我们有人在打扫，然后就爸爸爸爸，那个是直升。最离奇的是，偶尔还看得到蒋公同像，对不对？爸爸你好伟大，爸爸你怎么站那里都不动？像我们这个年纪都比较像阿公了嘛，所以我女儿是把我当阿公处理，她在她妈妈那边得不到的哦，来找阿公全部都可以。但是我女儿会知恩图报哦，哎，我前天多感动啊！我女儿跟她妈妈从成品回来，然后提了一袋，那里面是鞋子。爸爸，这是我买给你的，虽然我花妈妈的钱。我说那你，对，我花妈妈。对，那你给我这干嘛？这是谢礼。我说谢礼谢什么？谢谢你当我爸爸。我就发现，我这7年来，我买给他的所有东西都是都值得，以一等法。根本都是话术啊！都是话术。
一句千言万语爸爸，哎，这句话好特别哦。对呀、啊，就像谢谢你跟我买车一样。我女儿有一次很郑重其事问我说：“爸爸，姓什么的人最不会教狗？”我说：“姓什么？有这种事吗？”他说：“姓千。”我说：“为什么？”狗不叫，姓奶奶。狗不叫的人姓奶奶就是你的意思吧？姓奶千，对，姓千的人不会教。笑话大全了，是不是？我女儿最近能不能做一点正经事？真的请假都在看冷笑话，别急。弟弟要问你们，小孩使坏干出什么事情会让你直接开骂？好 ，A， 你说不要，他越故意要。B 说谎，来 A 或 B， 请举牌。哦，不疑有他了。我的是选的这个 A， 因为小朋友就是会有一种，就是你告诉他这是狗屎哦，不要踩，他就想踩踩看，他就会脚好痒哦，然后就过去。哎，真的是，你知道吗？你越跟他讲这样，他越会去弄。过年的时候会去朋友家串门子，会去拜年嘛。然后我们刚好就是进到我那个朋友家，他们是虔诚的那个佛教，拜拜。然后所以他们有佛塔。然后我一进去的时候，然后我就跟我儿子讲，这里怎么样就是都不能过了，因为他会有桌上桌嘛。我说那个桌不要去钻，他心里是我要钻。然后他就趁我们在那边就是在吃东西的时候，他就趁你不注意的时候，他就你懂吗？他就滑下去，他就离开了，他就过去钻那个对神明桌，他就钻进去了那边。然后我就奇怪，我儿子在哪？放神明桌在哪里？然后看到他在那边，我说你给我出来，然后我要去抓他的时候，你知道这个时候他就狗急跳墙，从正面穿出来，然后就他那个布那个整个要脱下来，哇！这不是九天神女下凡，是所有的神明都下凡了，降肉。神明降落，你就看到那个保龄球整个是踹，那这个是厉害，而且人家很机会，而且人家那个神明都是那种木雕，开光然后起来的，他都跌到那个，哇！当下我就真的要跪了耶，就拉着我就跪了。千万不要让长辈学会直播这件事，因为长辈现在也会加入脸书哦。对啊，对啊。我一个亲戚长辈哦，有一次因为我加他，咚就跳出来，我就很好奇啊，说哎也直播下，哇，他那里他面对镜头跟鬼一样，阿德。你一摆跟你祖妈跟接三班来讲，你两个三班哦，哎，代志要跟压出来，阿德，你会压吗？啊，没有人，现场只有一个人，就是我。他把那个当作跟阿德在视讯，你知道吗？给些阿德啊，我的阿德啊，我的阿德，阿德的我脸书啊。阿德不会刚好姓郭吧？阿德是谁啊？捡郭阿头。年纪大了，出现哪一种行为最唔汤哦？我觉得这个实在是对年纪大的人歧视啊。这个 A 跟 B， 年轻人也很常干吧 ？OK， A 公开场合裸体 ，B 抢东西拼老命 ，A 还是 B 呢？来，请举牌。我很受不了有一种老人哦，因为老大人啊有年纪了，他会跟小朋友一样，他不知道什么是害羞。就是有一次啊，我跟我一个朋友去一个闺蜜家聊天，那聊着聊着呢，他爸爸午睡就醒了，醒了出来之后呢，请进来来口，军官没穿衫，我闺蜜就说拍谁，因为别吹拢安尼啦，伊干嘛安尼看你啊？后来我们聊着聊着，吃着吃着，看他爸爸就走到厕所去。我们那个厕所不是有个脚踏垫，他走到脚踏垫，裤子就脱下来，还没进去，裤子脱下来，我看到他脱，然后想啊，他是不是继续看，是不是看，是不是我掉在他头不知道看哪里，你知道吗？我想说他爸是怎么了？哎呀，一只鸟啊，要死要死。哎，太前面了，我是没有看到。那应该那个七十几岁也永垂不朽了啦。太大，我朋友就很尴尬。他说没有啦，因为我爸爸哈，他有射护腺肥大，他每次到了厕所都怕自己要尿出来，就先脱，然后再走进厕所，他怕脱来不及这样。天哪，我儿子也会啊！我心里想说，太恐怖了，太刺激了吧？让我无缘无故大白天看了两个卡车，你知道？他走着走着，我就跟我朋友讲说，哎，我还有一点事，我们先走好了。万一他爸爸出来，他裤子脱在外面，他势必要从厕所出来翻裤子啊！他这样进去，我是看到他的后面啊，他这样出来，我看到他的老鸟哎！看整组，不要约人家到家里。哪一句倚老卖老的话会让你一把无名火 ？A， 我拢是为你好。B， 你要不要栽？来 ，A 还是 B， 请举牌。
来这个，我觉得恭喜为着你好。对，这句话听到莫名火就会慢慢开始烧，因为这个就是我觉得很情勒啊。这句话从小听到大，那小时候就觉得没办法，我可能讲话讲一半，大人就想说你妈要讲啊，我为你好啦，又天下外的丢。可是长大以后，因为高中开始接触到跳舞、街舞，很有兴趣往表演这一块去发展。可家里面就是比较传统，爸爸是退伍军人嘛，职业军人，对的，跳街舞都不是好东西。对对，他就觉得你们那时候都在玩，我爸就是这样，对，就是你说出去外面，你就是在玩。你也曾经想跳过街舞？那个时候流行那个机械舞啦，机械舞啊，我在家里面光这样弄啊，我爸也是军人啊，他就觉得反正有肢体的，他都觉得不是好事，对，他就觉得那你不要跳舞，就是读书，好好读书，你要听我的，不要再去跳舞，我是为你好。那后来就是一直累积，我觉得是一直累积，然后我爸也不准我跳，然后说什么你这样机械狼 Q 嘎，就是觉得你就是出去外面玩，因为他们不太知道什么叫街舞。那你为什么不试着教你爸跳街舞？我怎么会被他打死？对，但是后来真的受不了，我就直接离家出走啊。对，就那一次是算是我人生最叛逆的事。那你出走了几天？五年。哎呦，为了一个街舞你出走五年？对，因为我觉得我想要做这件事，你们根本不能理解。然后我离家出走，你的学费谁帮你付啊？没有，我那个时候就休学了。哦，就后来我就专心的打工，自己打工啊，养自己啊，然后继续在舞团跳舞。所以我后来五年后就觉得我成为真的职业舞者，然后跟家里面就再有联络。啊，但五年你们就不联络这样？完全他们找不到我。哦，你老公那时候出去的时候很穷啊，也没有手机，也没有什么任何联系方式，然后住我就是住同学家。那在你爸妈的生命当中，那五年他等于就是丢失了这个儿子。他们觉得我不是死了就是坐牢了。对，我后来在联络上的时候，我那时候第一次打电话回去的时候，我奶奶接到电话，啊，你想，我说我你孙子，我还不知道怎么讲。他说谁？我说刚刚。他说谁？哪个刚刚？我说唐正刚。然后就开始哭了，在电话中大哭。他说你还活着，他说你还活着啊，什么什么。然后我妈那时候接电话跟我姐都在哭了。一定的啊，五年呢。就我那个是的确很叛逆，但是对我来讲，就是后来他们也不太会再跟我讲这句话。刚听你的这个故事啊，我还是很尊敬你。你坚持自己东西，而且你就自己去做了。你是用五年的时间证明你的理想，对不对？或者是你的目标，我觉得这个还蛮。就我真的想做，我要证明给你们看，就是我知道你们为我好，但也请看看我想要做的事情。五年后回家进家门是跳了街舞进去的，还过火，那就有了，就有去了。但是我的故事其实跟正刚有点像，因为我那时候大学快毕业的时候，有模特公司来找我。那其实我一直对这个行业很向往，可是我爸就是那种很传统的大男人，然后我一直不敢跟我爸讲。那我哥哥、我妈妈都是就是觉得这是我的人生，我来决定。好，我就拖到我要去台北的前一天，我好不容易跟我爸爸说了，我爸就非常的生气，大发雷霆。他就觉得这个演艺圈就是戏子啊什么的，他就是比较，他这个女孩不要抛头露面。对，然后不是他会觉得这演艺圈很黑暗什么，他就说你不要去，我跨离不话抖啦，你的个性不行啦，你不要去什么什么的。然后我就会跟我爸说，这是我的人生呢。我爸就不管怎么样，就是一直跟我大吵，我们就很严重吵到就是断绝父女关系了。然后那时候也真的很叛逆，我隔一天我就拎皮箱就走了，我就自己上台北。然后那时候我也是无依无靠，就是借住一个妈妈朋友的家。没有五年不跟家里联络吧？我跟爸爸到现在都没有联络啊，因为后来爸爸就过世了，其实有点可惜，只是很希望跟爸爸关系是好的。然后在我这个努力工作的时间，我大概做了一年半之后，因为爸爸生病很严重过世，然后其实我蛮自责的，因为那时候我还正在做我喜欢的工作，然后我还是硬着头皮，就是我还是把我工作做完。对，因为那时候在当助理主持，如果我这样突然接到就走了，这样制作单位很麻烦，我觉得还是笑着把工作做完，然后再飞奔回去。然后等到来不及见爸最后一面的时候，回去就会听到邻居啊、亲戚朋友都会说，其实你知道吗？你爸爸都会跟邻居说，哎，这种找不干，因为后来有拍一些广告嘛什么，他说这种找不干，他其实是很自豪的。所以就是变成是，我要做给爸爸看，我不会变坏。唐正刚，你五年没在家，你也知道人家生活习惯不好，从小到大。
因为我爸是职业军人退伍，然后我爷爷也是职业军人，因为我爸就是本来从以前就小时候我爷爷是这样教育，然后后来自己成为职业军人，所以他非常非常固执，他不是老顽固，他从小就一直顽固到老，从小顽固变老，全身都顽固，对，就搞到后面他自己也顽固到差点送命，就是因为他吃饮食作息不正常嘛，然后他就喜欢以前喜欢重口味，老人家都很喜欢把那个菜汁有没有青菜汤汁或什么浇烹，后来长大一点我们讲说爸你不要这样吃，这个汤汁不好，你把菜啊什么吃一吃就好，他就会没送，他就会生气，把我你老子还是你是我老子，你管我啊，你没回他说我只是为你好，你以后就知道然后他就离家出走，他年轻的时候他不管，然后他又烟又酒，然后吃的很重咸，所以他到老了以后他其实身体他自己是不自觉，反正他后来前几年他有一段时间他就很容易觉得会闷胸闷闷的，或是会有点头晕，有一次他真的在搬货的时候他直接在工厂里面仓库里面昏倒，然后我们都是事后才知道，因为他昏倒的时候是跟他，因为他出车是两个人一台车，所以跟他的另外一个比较年轻的助手是找不到他，因为出车时间到了，然后找不到他，他就发现他就在仓库里面叫我爸的名字，叫一叫发现哎，有一双鞋躺在楼梯跟货物的中间，而且货物是全部盖住的，然后他叫我爸叫不醒，然后他是直接把我爸扛起来，然后自己开车就去急诊，然后一进急诊医生一看就直接送手术房，结果是怎样，心血管阻塞，他其实已经堵塞很久，而且他是一条大的跟一条主两条最重要的都堵塞，所以他一次进去就装两个支架，然后而且他是已经进手术房，公司的人才打电话给我姐，我们才知道我爸昏倒已经在手术房里面，所以他在赶过去的时候他已经开到一半，这个助手真是你爸的贵人，对，医生说就差30秒，他说你这个大概在30秒就也不用送了，不用送急诊，送太平间，但从那次之后我爸也戒烟戒酒吃东西，就跟他讲说不要再吃了，他就会放下碗筷的。我有一次去算铁板神算，因为铁板神算算六亲是非常准的，他说来你哥哥你有几个兄弟姐妹这样子，然后我说我哥属兔啊哈这样子嘿，然后我属什么，我妹妹属什么这样，他就一算他说不对啊，你哥你还有一个哥哥属虎，不对你有两个哥哥，我说我就一个哥哥，我从小就是一个哥哥，我哪来两个哥哥呢，他你有个哥哥属虎，你回去问你妈，我说这哪有人这样问妈妈的，我哥哥就是第一个孩子啊，对，后就只好说回家问老太太，我说妈，他说我还有个哥哥属虎，有这个事吗，他说你妈就一惊这样子，没有，我妈说哎呀，阿姨当中我的骨盆太小啊，难产啊，这个有，就是生我哥哥的前一年嘛，就是兔跟虎嘛，他就是那个就是难产，没有生出，对啊，我才知道我还有个哥哥，哇，这好神奇哦，对啊，他那个铁板很准，铁板的话我算什么我不知道，他算你有几个哥哥几个兄弟姐妹，你是不是你妈生的，很准，不要去，真的不要去问的朋友，他到57岁的时候，他只是陪朋友去看身体，你知道吗？就那个人是帮朋友看身体的，然后那个人就坐下来看他，讲说：“你爸在找你，你知道吗？”好恐怖啊！对啊，他说你亲生父亲在找，他说你讲那把不了，我从来就只有一个爸爸这样子。他没有，真的，不信你回家问。结果才发现他是养女，这可以问吗？才发现他妈妈因为生了他，然后他三岁的时候嫁给他后来的，嫁给他以为的爸爸，然后那个妈妈跟爸爸继父又生了这个儿子，可他从来不知道，因为从来没有讲，他打电话回家问妈，就三八啦，我没讲，没好，然后呢，结果第二天打来，我长公没行为，你弟弟在边啊，我跟你讲，哎呦，他觉得不可能，他说你去查户口名簿，他真的去回去家乡的户政事务所去看，他真的被收养。然后他前面那个叫父不详，记录的清清楚楚，所以户政事务所也是一个很可怕的地方。代表继父在对他很好，他从来都没有怀疑过。对啊，全家都是女生的时候，最舒爽的事情是 A 可以脱光光走来走去，B 洗澡、上厕所都可以不关，都跟穿衣服有关呢、啊。A 或 B 来，请选择。好。都买个样，对。艾雅选择的是可以脱光光走来走去。全家都是女生的时候，我觉得不是脱光光，是可以不用穿内衣。对，就是没有穿内胸罩，我从来没有在家穿内裤，一个 T 恤就好了。对，而且家里鸡凸也是正常的，你根本不用穿胸罩。对，我一直觉得我从来都不想。好想去你家。我一直都觉得。
在一个女儿家、女儿国里面的爸爸真的很辛苦，因为我小时候记得一开始就有一点开始发育的时候，就有点纠结到底要不要穿内衣，然后是要穿的完整在家，因为家里有爸爸嘛。那我那个成长的时候，我爸也还算60多岁，也还算年轻。可是我发现我姐在家的时候都不穿内衣，然后呢，他们每一件那个，他讲错会被他们骂，他们每一件 T 恤比一件薄的，哎，就是危机兔，越穿越透，越洗越薄，然后呢，薄到就是你感觉你激动的时候会破掉的那种，太薄了，因为真的越来越薄，越穿越薄，然后我们是的那种，对，丝巾越穿越洗到透嘛，因为汗衫可能就不会换的那种，越洗越透越，然后我就每次这样看他们觉得嗯，我也不用穿，然后再来呢，我妈妈洗澡也不关门的，然后我爸爸以前偶尔会关门，但他因为他关门的时候呢，我都会拿钥匙，就拿那个10块钱在要门好开嘛，我打开进去说爸我要上厕所，然后我爸还在泡澡，他就会拿毛巾把自己遮起来，就他比较不好意思，对，他不好意思，然后是有时候在家里走来走去的时候，我姐没穿内衣，我妈没穿内衣，这样晃来晃去，那你爸怎么办？我爸就是后来就没擦了。疫情期间的时候，就刚开始3级的时候，我跟我妈那时候就剩我跟我妈一起住，跟我爸，然后我们就讲好说疫情出门回家就要在门口脱光，然后我跟我爸妈3个人到家的时候，我们两个就开始全脱光，然后把衣服拿到那个洗衣间去要洗，然后我爸就一个人在那里，我说脱，你要脱掉，然后我爸就脱到剩内衣内裤，说这样可以吗？那是他最后一道防线了。对，就最后一道防线。然后因为我们家就有照顾爸爸的那个菲佣，然后我爸就被脱着剩内衣内裤，然后扶进房间，我跟我妈就赤裸裸走去洗澡。而且他们说第二个不是说那个洗澡要关门吗？我是交初恋男朋友的时候，我才知道原来上厕所要关门，因为我们家从来没关过门，不需要关啊。然后我去男朋友家的时候，发现他们怎么都关门，然后锁起来，然后好像不太好开。我就问他说：“你们都要锁门的吗？”他说：“不然呢？”我说：“我们家都不关门。”我们家不关门这件事，我觉得本来不就这样吗？而且还觉得说为什么要做门呢？所以就那么这样觉得，那我做门呢？但我们的门也有一点点玻璃的那种透的那一种，所以我就一直很纳闷这件事，也是长大才知道原来别人家门真的要关。然后以前是我们都喜欢一起洗澡，就家里女生都会一起洗啊，然后聊天。然后我记得之前是我妈去洗澡，然后可能我们就会想说我就进去上厕所，我姐就进来刷牙，我妹就进来聊天。你们好忙哦，所有的人就聚集在厕所不肯走，陪她洗澡。厕所还要很大，不然塞不下。没有，厕所也没有很大。然后后来我妈就会讲说，到底为什么你们全部都要挤在这个地方？我们不知道，就觉得特别温暖，就大家在一起特别舒服。对，就可以比较有距离，对不对？对，所以我们就喜欢这样进来进去，到现在其实也还是会。那雅雅呢？一样，而且就是觉得门关起来会有一种不安全感，就是一定要露个缝，然后而且也会觉得比较通风，不那么臭。对，就是各种不想关门，然后我爸就会很无语，然后走过去，你可以关一下吗？现在有男生在。对，就不关门真的很舒服。但是我家里其实也有像一样没有穿，但是我姐姐是直接穿吊嘎，就也不管。是有时候我阿公来说，你这样太明显，这阿公来了，对，哇，阿公血脉喷张，哇，那个会搞死阿公哎。我是为了提防哦，因为我女儿很爱恶作剧，所以啊，我一定要锁门，不锁门哦，啊，那很恐怖嘞。她突然啪门我拆开，爸爸，然后我锁门不能让他发现，因为有时候咔咔，妈妈爸爸锁门了。为什么？有可能雅雅以为你在里面打话给谁？没有，他就是不能让我锁门，因为这样他不能恶作剧。所以哈，我跟贼一样，你知道吗？我进浴室的门，然后我要用很小声，慢慢转。你妈还有什么大小眼？你家不就你一个吗？你想想，我是独子，哎，我独子基本上应该是吃香喝辣，对不对？对。我们那个年头没什么吃香喝辣，我无时无刻都觉得我不是他亲生的。有照片吗？哎，有。你看看，我小时候，那小时候的你，长得还蛮不错的哈。哎，可是你那时候牙齿没那么白啊。好，哎，有没有白了？有白了，白了，越大越白。18岁的时候开始白了，哎，开始白了。哎呦，你看看，那是国二，你看我们家为什么搞得像个喇嘛？不是，那时候冬天冷的啦，穿棉袄，你看到没有？哇，屏东有这么冷哦？不是，台东。啊，台东。哎，你看，很帅，太帅了。
老爷帅了哈，老爷是将军。他因为对我的教育方式就跟你们不一样，那是我多希望我自己是个女儿。我们家从的历代没有女儿的，就我一个儿子。他是觉得儿子必须当自强，所以你要去牵他手，他把你手打开了，你干什么？没出息，怎么一辈子没出息？你们自己走自己的路，你们牵我干什么？老爷子跟我讲话从来就没有好话过。那心里面会难过，难过那个时候小时候会有点打击。尤其是你也知道，小时候都是皮嘛，男生就是皮爱玩。村子里面小朋友那么多，大家都在那边玩。那隔壁家的腊肉香肠被偷了，我也只是根据吃而已。比如说老沈去偷了隔壁家的香肠，他去烤，哎，潘若迪过来一起吃，我就跟他一起吃。好了，这村里面腊肉搞丢了，香肠搞丢，都一定是潘若迪偷的。就去跟我老爸讲，我就被打到那种在村子里面啊，跑着打。以前那个篮球场有一个栏杆呢、啊，挂在那个地方，用皮带挂在那个地方，对，拿那个打牌的那个尺牌子抽，打了，全村子没有人拦，没有，村子人都在那边看。他小时候外号叫包子，我叫包子，爸爸一直打一直打，打完邻居怎么说？后来那个姥姥坐那旁边，他说：“谭先生啊，你不要再打包子了，再打包子包子馅儿都给你打出来了。”爸这么凶，到底他是试着要把你训练成什么样的人？他叫你做人要正直，对不对？你不要怕这个，不要怕那个。你一天到晚小朋友又怕鬼，又怕这个。他说叫我不要怕这些东西。他把那个粉那个墨笔墨砚，他放在坟堆里面，叫我去找。你刚才录综艺节目啊？他训练我的短视啊，找不到，揪了我就抓了我就去找。你看看。他躺在里面，他又不能跑，你可以跑，你怕什么？我觉得他讲的有道理，有道理啊！对，你一直没出息。有一次不是你在拜拜，然后爸爸是无神论嘛，他不是说天上掉鸡腿下来我就信？不是，因为我们宗教不一样，我家里有白菩萨，他有时候来家里面的时候，我早上会做，我会念经了、啊，反正我会对了，我会念完了，我就会磕头。他坐在那边看，他看看地，他回过头看我。他就走过来，他也不讲话，就把我领子揪起来。你一跟他讲，你现在磕一磕，他给我一碗饭吃，我就信他。他叫我跟菩萨讲，我说爸，你一跟他讲，我不敢讲。你一跟他讲，你不腻啊，真的。他说你为人正直，所以我老爸从来不怕这些东西。他无神论者，他就觉得你只要做得正，行得正，你没有什么好怕。他做人做事都有一把尺，所以所谓的直就是他有一把尺。OK 哈，一般有这个宗教信仰或者民间信仰的人，那把尺呢，有时候会量不准，所以这个时候还要靠另外一个什么叫举头三尺，那把尺是量三尺。为什么？三尺有什么东西？神明。OK， 我们就相信还有一把尺在这里。然后，但其实这把尺再往上是什么呢？叫做《大学》中庸的第一句话。哎呦，在明明德，在亲民，在止于两个字，什么？至善。人呢，能够向善、至善，这个就是你的准则，你真的不会太差的，你也就不用怕什么的。所以俗话说得好，生平不做亏心事，咱夜半不怕鬼叫床。敲你敢要攻下呀？平日不做亏心事，对，夜半终生到客船。终身到客。我妈妈以前是做生意的，所以在我印象中，从小到大，她几乎都没有在理我。我爸爸以前就是因为他就是管饭人嘛，所以我从小对他印象，他表情永远是这样。林狱长很凶，然后他一回家，我们就冲到房间，好像我们被关一样。然后没有名字的爸爸会来叫淑仪，5703。真的是把自己关在房间，因为太怕了，他不可能对我们笑，或者是不可能陪我们玩。从小是没有这种，可是现在对孙子完全不一样，他对孙子那个爱是。我爸爸为了我儿子，他下载那个宝可梦，他每天就是很努力抓，他想要。让我的儿子跟他有话题。典狱长追宝可梦，对，好大。以前不是应该会比较有成绩，抓犯人，对，抓犯人啊。然后像前一阵子，我们就是全家要说好要去高雄玩，然后我儿子就说学校有园游会，他要参加，他不要跟我们去高雄，他要阿公陪他去园游会。哇，阿公知道被点名，那个笑得跟什么一样，哦，裂开，然后这样陪他一整天，练到耳朵，对，练到耳朵，陪他一整天园游会已经够累了哦。结束以后，我儿子一句话，阿公，我想吃鼎泰丰，周末。哦，阿公，我跟你讲，周末的鼎泰丰要换名字，叫等泰丰。真的是这样，但是，哎，阿公愿意耶。
阿公居然在那边陪他两个多小时，就那天不是鼎泰丰，可是就是鼎泰丰的菜，但是那是咖喱螃蟹，对，咖喱螃蟹，这个是阿公平常不愿意这样子大鱼大肉，但是只要有孙子，他就愿意这样子很澎湃的吃这样。哦，你看阿公笑着这样，这是谁？这是我阿妈，阿妈，阿妈跟我那个小儿子。那天阿公阿妈他们自己去外面住饭店这样子，然后我只是他们说啊住饭店，然后我跟阿公也不知道干嘛，你带孙子来跟我们看一下这样子，去打个招呼以后小孩就不走了。我要跟阿公阿妈住下来，就在打保龄球。我爸爸从小就告诉我，保龄球馆这种地方不能去，深色场所怎么可以去这种地方？长辈都觉得那是不良，很可怕。就是他的表情是那种你去是在干嘛？腿给我打。对呀，对。他自己怎么也去不良场所？孙子一句话，阿公我要打保龄球，阿公陪你去，还在那边哦，来来来来来，阿公教你，来来来来来。就是完全就是他为了儿子，整个人已经是变成另外一个人了。就是我看着他，有时候就想说，天哪，这是我爸妈，就是没有办法去想象。正常心态，因为我小时候是阿公阿妈带大的，所以我爸只有下班的时候偶尔会回家，就是很陌生。然后甚至是阿公阿妈都会把爸爸当成黑脸嘛，你再这样我就打电话给你爸，所以你就会有一个莫名很害怕爸爸的感觉。但自从生了孩子以后，他真的是跟我女儿好到他讯息会秒回。我女儿说，爷爷来视讯，你起床了吗？连刚起来都可以马上回复。哎，那个时间点57分，我爸58分就回了。我女儿就是觉得很开心嘛，因为玩手机的时候要有人回讯息，就只有阿公回讯息回最快，所以她就会一直的想要跟我爸传讯息，然后就会说你睡了吗？还没要视讯吗？就是感觉很像情侣。这个不晓得是阿公，他以为是男朋友。你看，你看那文字像不像男女朋友？很奇怪。重点是我女儿才9岁，我爸连换车喜欢什么颜色都会问我女儿。所以觉得，对，你觉得哪一台好看呢？要什么颜色呢？就会听我女儿9岁的意见。对，他那个时候心里面就想，你只要求你要好，把书念好，他就是要我把书念好。那偏偏那个时候我就是叛逆，就不爱念书，就是爱玩。但我女儿，吼，我女儿不用讲，她书念得很好。我平常我数学我不好意思，我考2分了。他气了，他那个枪拿下来了，他叫我跪在那个发个原先的，我要是不强逼你，我怎么对得起过奖？你他妈考2分，你随便猜也猜个10分嘛，你怎么考2分了？枪，你爸有枪？我爸以前是配枪的，那个年代可以配枪。以前那是有配枪。好，我女儿哎，数学考了98分，还有考了100分。爷爷，我考了98分、100分，我爷说，哎呦。不得了嘞！你个宝贝孙女，回来我给你买块地。我让他买一块地，就是疼女儿了，把所有的心都放在你儿女身上，放在你丫头身上。从小你在家里面有儿子，老沈应该晓得，我们一天到晚被学校打电话来，哎，潘先生啊，你儿子在学校又闯祸了。你可不可以来我们学校一趟啊？然后你爸爸就开始柜里面把枪拿出来。我爸已经被叫这种叫习惯了。可是我们家就像你看，刚才我不是打电话回去，我姥爷在睡觉，我就不敢吵他。我老爸睡午觉，我告诉你，你千万别吵他，你吵他我跟你拼命的。嗯，那你别吵他。哎，好死不死，那天中午老师又打电话来，响了很久没有人接电话，哎，他就是不挂，他一直响，姥爷没办法，真的起来了。潘先生，不好意思啊。那个若迪在学校好像又出了一点事情，你可不可以再来我们学校一趟？我爸那时候也火了，因为他在睡午觉，你把他吵起来。他前天把我电视机给打破，你要不要先来我们家一趟？他就是这样子，他在餐桌上吃饭，我们以前吃饭讲规规矩矩啊，吃饭讲，不是嘴巴吃不来，啪啪啪。我爸说干什么？嘴巴闭起来，闭起来，爬楼梯啊！好可怕！你爬到几楼了？爬楼梯。没多久又来了，我爸说：“我加了鸡翅，你们讲。”我说：“爸，我爬到4楼，我怎么还爬回来吧？”我为了要躲开他，我逃离开他，我真的确实会躲开他，我就去讨了军校8年半。当兵的前天晚上，叫我跪在书桌前面，他那个大书桌跪在前面，你不能告诉人家说我是你爸爸。去当兵你就好好的当，8年半当完回来就回来走就回来，你只要敢跑回来，我就打断你的腿。罢了哎。第二天早上去当兵，很开心的去台北火车站，还背了一个彩带为国争光，因为你是眷村的时候不是要写为国争光。突然有一个人早上9点多钟就走过来，走到我那个车厢，他不知道怎么找到我那个车厢，我就坐在那个窗边，他就看到我，
他那时候拿一个黄皮纸的一个信封套丢到我的身上说，你要是跑回来今天晚上，昨天我讲了，你要是跑回来我就打断你的腿。他给我留一句话就走了。好，打开里面有200块钱，那是我这辈子我爸爸唯一给我的200块钱，还有一封用宣纸写了一封信，他说，若迪，人之成长一如上阶梯建高塔，绝对无法投机取巧，我们有幸身为人能够决定自己的未来，也不幸身为人必须苦中求乐，古来多少名训再再告诉后辈，努力方能成功，一分耕耘一分收获，青春美貌都会消逝，唯独内在学识涵养永在，复制。你怎么都背得？可见这段话，八年来的一封信，这段话对你影响很大，你一定是因为八年来反复的看。退伍之后，我把那封信给我爸，爸，这是你给我一封信，我受用了。其实他每一句啊，真的都可以分析得出来，那都是啊，指引你人生方向的明灯，对啊，对不对哈？到现在都受用，真的都受用。我们来看，到底选 A 还是选 B？ 长辈带小孩，哪种状况最哭笑不得？听听 KOL 怎么说。我选 B。 我记得我大宝出生的时候，当时是七月的暑假，正热的时候，长辈看到我女儿没什么头发，很怕她着凉，随时随地呢都很想要找机会把戴上那个毛毛手套那个袜子。我真的是觉得太荒唐了，宝宝的体温很高，而且又是在酷热的夏天，他们竟然硬要帮她穿戴这些东西，随时随地都会觉得她好像很冷，真的就是有一种冷叫做阿妈觉得冷。这一题的答案呢，我选 B。 这个真的是讲到我妈的，这就是那种会给小孩喝浮水的那一种阿嬷。因为呢，在我们家是没有一般的常温水可以饮用的，拜拜的庙带回来的矿泉水，那个矿泉水它都放超多天的，但是不能丢。那个水呢是保平安的水。那当我的小孩口渴的时候呢，我妈呢就会准备神明那边求回来的保平安的水给我儿子喝。根据调查，多数 KOL 投给了 B， 民俗规矩太荒唐，得票比例64%，你觉得正常吗？好，所以选 A 的不正常，请喷。好，这一题，阿公阿嬷哪一种宠孙的行为让你心很累 ？A， 狼狈为奸偷偷来 ；B， 光明正大破坏家规 ；A 还是 B？ 来，请举牌。OK， 心怡选 A， 狼狈为奸偷偷来。因为呢，我们家不是随时随地可以买玩具的，一定是要有特别什么事情发生，或是他们可以自己存零用钱，自己去用钱。但是孩子们就非常聪明，知道他要什么，阿公阿嬷都会买单。所以只要跟阿公在一起的时候，就会说，哎，我要去文具店，我要去那个哪一个百货公司里面，每一次回来都可以买到东西。我爸爸很爱收集玩具，然后有一些他很舍不得的玩具，他都不愿意送我，或是卖掉的玩具哦。那我孩子们去阿公家就会说，阿公我要那个，阿公就给他们了。所以两个人回家，那尊是什么？那两尊黑武士，哇，星际大战。阿公在里面，阿公跟阿妈在里面，阿公就把这两只回家的时候就抱着这两只跟人一样高，所以我家就要摆着这两只。那看起来蛮贵的。对，但阿公就很舍得，而且这一定很限量的。对，他自己都很爱，但只要是孙子孙女跟他要，他就愿意给。我觉得我老爷爷最爱的我女儿，原因就是因为我们家没有一个人遗传是我爸爸会画画的，我女儿画画画到夸张的好。哇，好厉害！夸张的好。他几岁画的呀？这个是4岁5岁的时候。啊？对，从小就很会画。他从小就很会画。4、5岁画这么好？所以老爷看到哭了，有一次跟我女儿一起去画，搞到我女儿哭了，因为他女儿画得太好了，那我女儿画不过他，只好你看4岁的画，对，五岁的时候，这个时候已经5岁了，好厉害！有谁教过吗？还是他没有，他就是喜欢从小就喜欢乱涂，所以我家里面的墙壁给他涂了到处都是，这是老爷写的字，哦，这是我爸写的字，人之谤我，与其能辨不如能容；人之无我，与其能防不如能化。繁花密柳处，拨得开方见手段。狂风暴雨时，立得稳，蚕是脚跟。我说你爸，你就是要我多念书，可是现在女儿就是想要什么，他说你就让他去画，他的话可能以后他自己另外有发展，是，对不对？人家说读万卷书不如怎么样？行万里路，错，不如爱死得路。爱死得路。但是行万里路如果不读万卷书，哎，会怎么样？那只是邮差了。哦。如果有人喜欢我们的讨论，大家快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，并按下小铃铛收看我们的最新影片。那还想看其他更多影片，那就可以点选旁边的影片哦。8月1日起，周一至周五晚间9点，请锁定。我就问你正常吗？